来到了宜兰，怎么可以错过享受后花园的自然氛围呢？位在宜兰大同乡的太平山国家森林游乐园，林木映郁，群山青翠，是可以吸收满满芬多精的好地方。今天我跟呱呱要挑战翠峰步道，呱呱要全程靠自己的双脚，一步一步朝着我们的目标翠峰湖前进。妈咪，清凉哎！对啊，好漂亮的湖，对不对？对。我觉得啊，去泉州的看风景是不是很棒？对。那你会不会很累？一点。那我们要不要歇困一下？要。好，走，休息一下下。翠峰湖真的好美呢，而且它是全台湾最大的高山湖泊，可以跟呱呱一起 kiss up 欣赏这片湖光山色，让我觉得好开心呢，征服了翠峰湖。接下来我跟呱呱还要继续挑战被票选为全球28条最美小路之一的剑琴怀古步道，只是又要 kiss up 了，还好 kiss up 走得宽风景，一边 kiss up 一边赏景，完全难不倒我跟呱呱。嗨，你们也来 K 山了？对啊，我们也来 K 山吗？空气好好，而且风景很漂亮。对啊，哎，我刚刚看到上面好多旧田道。嘿，以前有水货茶，有货茶，以前伐木的时候有个货茶提到边海，很有味道哎，这很有历史了吧？嗯，对啊，以前日本时代留到现在。原来剑琴怀古步道以前是运送木头的旧铁路，后来废弃的古道使用生态工法施工，铺上了石头路，平缓又好走，很适合亲子一起挑战呢。而且这里还有一座火山喷泉状的煮蛋槽，中年的滚筒温泉可以让游客体验煮温泉蛋，这让我跟呱呱迫不及待赶快买好食材，要品尝香喷喷的温泉蛋咯。看好了吗？好了吗？确定可以吃了吗？再去抽一下水就可以了。都可以了。我们今天又煮温泉蛋，又 kiss 蛋，是不是很棒？好玩吗？好玩哈，行程超丰富，我们去洗蛋喽。妈咪，我好喜欢爬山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天山走得宽风景。